今天在做一个拆机，因为最近疫情管控的原因，很多地方都没有办法去，所以刚刚收到一个快递。其实就是一个智能门铃。这里是说明书，然后有这个胶，请按门铃。这个主机呢，就是装在电源上面，一直通过我们的这个插座电源来供电。这一块按键呢，是有电池的。我把它主机放在一个插座上面。刚才有听到，一接通电源的话就有声音了，我现在按一下。两声。这个声音还是挺大的，至于换电池的话，这里怎么换电池？我看一下说明书，有这个主机有三档音量，就是这个铃声啊，分成三个档。我现在把主机拿回来了，这个牌子我挡一下。这一个电源指示灯，接通电源之后，这个灯是亮的，就表明它在工作。它这边有三个档位，旁边两个按键调这个档位的，这是喇叭孔。看它这个铃声的话，有32种音乐可调。建议接收器离地面50厘米以上，离地太近会影响信号强度。这个铃声的类型，我觉得应该没有必要去调节了，普通铃声就 OK 了。这个按键这个位置呢，是这里是按键，上面也有个指示灯，这里也有指示灯。我再看看说明书啊，这因为这个价格不会很高，非常方便，适合家里用，而且在放，我是放在我的工作室。这里没有说怎么换电池，有。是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有一个开口，然后把它往下按，按住之后往下一推就推出来了。用个刀往里撬一下啊。这样就很容易打开了。有一个12伏的小电池，赠送了一块。这里面一块电路板是一个单面板，这个材质是 CAM 料，就是我们常说的 CEM 的，这个连 iPhone 4都没用上，所以里面很简单，里面那个元器件也非常少，啊，我这里就不拆机了。这个功能很简单，其实这样的
这种价位的还是蛮实用的，因为价格也不高，而且非常方便使用，安装也方便。像有些家用的门铃啊，是带摄像头的，那种耗电量非常大，电池一用的话都是用到4节以上，3节4节，就非常的耗电。这一款暂时的耗电量有多少就不太清楚，可能要用一段时间观察一下。一会儿我装到门上体验一下。这是赠送的一个双面胶，我先把它贴到这个按键上面。它是刚好有一个开口，这上面也有个箭头。刚刚好卡到这里边，这有这个4个定位角。对，现在把另外一面接下来，然后贴到门上。这是我们的这一层楼的，大概看一下，今天上班的人不是很多。我把它装在这个上面。主机的话，我就把它装在房间内的这个插座上面了，就固定在这里。声音我调到最小。刚好刚才叫了个外卖，一会儿可以实际体验一下。今天就拍到这里。